糯米鸡、绿豆沙牛乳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丫。现在早上9点，我要去做我最爱干的一件事情——薅羊毛。因为 Today 便利店它今天有活动，满99减40还是50，但是也很划算。冲！去吃一个早饭 ，Go！ 都说早上的便利店是货品最充足的时候，我今天都要去看一看有没有那么好的运气。我们到啦，拿个小篮子。我们也是进店先逛，我最喜欢吃这个，最爱吃了。今天的面包感觉不是很丰富啊，没有在武汉的丰富。还有这个漏掉了，来一个。来逛冷冻区，这个看起来挺好吃的，来一个。这个还没吃过，来一个。这个也来一个，来一个。今天我就叫来一个。你的我是要盒子还是要蛋卷呢？那就拿芋泥盒子吧。再来看看面，拿这个热干面吧。这个看起来与众不同。当然要来一杯绿豆冰，来一个鲜奶。成年人还是选择了都要。再拿一个冰面包。刚刚竟然漏掉了白糖味的。再帮我拿一个糯米鸡，然后一个这个开花肠，然后再要一个茶叶蛋，然后热干面多放点那个辣椒。看看摆了满满一大桌，我丰盛的早餐开始。我们先来吃热干面。我今天要做一个中国版的马克定食 ，OK？ 马克定食不就是面，然后加饭团吗？我们的饭团就是糯米鸡，然后它还要加茶叶蛋。哇哦，看这个网，好香！再加点牛奶。代替芝士，开始吃吧，搅拌一下，先来尝一口。可能我感觉放了一点牛奶，有一点解辣的作用，完全不辣。那小姐姐都被我的吃辣能力惊到了。糯米鸡啊，好，对，我是说觉得少了什么？马克定食里面肯定还有香肠呀，这才是真马克定食，代替了饭团，代替了香肠，还有卤蛋，代替了方便面，牛奶代替了芝士，黏黏糊糊的，就是芝麻酱，机智 nice。来尝一尝这个肠，脆脆的，有点咸。把蛋黄搓散拌进去，干上加干，有没有？水爆炸的快乐。
糯米鸡我在武汉里吃过一次，因为它炸的实在是太干了，太硬了，那一次给我留下巨大的阴影。把上面的汤喝掉。但是超级快乐，碳水爆炸的快乐。把牛奶加进去，竟然只有这么点牛奶，多少人是这样喝的？我就是。咱这不就是最近风靡全网的绿豆沙牛乳？欲知后事如何，请听下回分解。